好，来，乡亲继续来看这个亚洲的流行天王周杰伦展开着世界巡回演唱会。最近这站是到中国的上海，门票11万张总卖了，也是有真侪歌迷抢无票。而一票难求之下，这个黄牛票一票竟然是花到42万，实在有够喊。周杰伦为了要对付这个黄牛，伫个演唱会现场是出动着人民辨识。 都要经过3个关卡才会当入场。这声黄牛无得出骹手，只好乖乖来退票。出道22年，正百条经典歌曲，互全世界歌迷拢听不厌。 天王周杰伦今年嘛开始走世界巡回演唱会，网友拢讲伊趁钱趁个油洗洗，因为敢若伫咧中国一个所在开唱，敢若市场都有15万人入场，嘛带动当地旅游商机达到人民币9.76亿，互黄牛嘛上准上去。 伫咧网络顶，真侪张票价，周杰伦中国上海演唱会门票，黄牛票一张飙到10万块人民币，超新台票42万，上俗的是1万块人民币，超新台票4万块。互中国网友笑讲，黄牛是要靠周杰伦伫咧上海买厝小，都惊买中拄着骗子，天王要来严格监督。 人山人海，真足看煞毋是歌迷。周杰伦演唱会请真侪工作人员要伫咧演唱会现场进行人面辨识。头一关要来检验买众的个人资料，再来行到第二关有工作人员的监督，买众拢必须对镜头感应人面，确认身份。落尾行到第三关检查你的盘险，才会当顺利入场。这是名字是做甲真认真，嘛有真侪歌迷拢学了解得知。 Hello， 我是谢嘉璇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